他比我轻那么多，还是很怕胖，但是又想吃甜品，所以这道甜品快来你的男朋友做好笔记，没有男朋友的也要自己动手哦。今天用到的是北海牧场乳酪布丁味酸奶，零蔗糖，一杯只有60卡，每一杯都发酵4-5个小时，更适合这道甜品。一层芋泥，一层紫薯，一层红薯叠起来，在外面抹上一层浓郁的北海牧场乳酪布丁味酸奶，用水果装饰一下，健康美味还不胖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